从一年级到六年级，你只有六个暑假，每个暑假都很珍贵。你想去哪玩？怎么玩呢？一个未来想当记者的小男生要勇闯蓝屿，揭开达悟族勇士的神秘面纱，将会上演什么样的夏天故事？不带书包出去玩，这会是一个难过的假期，嗨翻的假期，还是一个不一样的暑假？周一到周四晚上6点，暑假就这样玩。